比特币会开启回调吗？如果你对这个问题感兴趣，请随我看下去。我们从日线来看呢，我们可以发现比特币在突破箱体之后呢，它就不断的往上涨，而且涨的速度非常之快。我们可以发现，在箱体之内的时候呢，它的走势呢，还并不是呈现的很强势。你可以发现我们在白色箱体之内的时候呢，我们对了上缘呢做了3次的测试，尤其我们到后面呢，连续做了2次测试之后，我们才往上突破。那我们还在箱体之内的时候，其实我们的走势呢是相当的弱的。你可以发现，我们当时呢回调的幅度很大，而且有红的 K 线，也有黑的 K 线的。那不过你可以发现呢，我们在突破箱体过后呢，我们就一帆风顺了。那我会认为，如果我们要看待这波上涨，它有没有回调，我们应该看待的是，我们从箱体内，然后一直到我们走到现在这个价位的时候呢，它并没有出现什么太大的回调。那我们都知道，其实比特币的行情或者说不管什么二级市场的行情在上涨的过程当中，它都一定有伴随的回调，它一定有回调。如果说没有回调的话，那它也不会涨得太远那当然，随着我们价位呢涨得越多，那它面临回调的这个机会呢也就越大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比特币目前呢，如果说我们产生了回调的话，那我认为应该要这样画才会比较正确一点我认为呢，应该要从26500这个位置往上画斐波那契，这样才是对的。那如果我们回调的话呢？回调到33700这个位置，那就是236回调，这算是非常强势的回调那我们现在呢，连236都还没有到。那如果说我不到382的话，那大概在32400、32500左右。那如果说回调到0.5这个位置，我就认为它不会到达了。0.5之下的话，我就认为不会到达了，因为我们突破了前高，开启了一段新的多头之后呢，如果它第一段的回调都可以回调的这么深，那就可以说明我们这一段的上涨，它很有可能不是一个强的上涨，甚至有可能是假的。所以我认为0.5的位置呢是不应该被回来到的。我认为极限到382就已经很厉害了。那如果说到382的话呢，我个人现货合约我都会在这里建立仓位的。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如果说我们再把级别再切小到4小时的话呢，我们就可以发现我们现在呢其实走的是一个旗形上升的这种旗形也就是高点跟低点呢在抬高的这种旗形。其实这种旗形呢，对于回调来说，对于调整来说，它算是强势的。因为通常我们在走调整的时候呢，我们不会创出一个新的高点。如果有新的高点，那代表这里的回调它是很强势的。那如果说比较中间的，就是不强势也不弱势的，那就是走横。那如果说比较弱势的话呢，那它就是直接回落了。你可以发现我们现在呢还在创出新的高点，当然这里产生的背离没错，但我认为呢，我们下方的这个价位呢非常非常关键，大概在34100左右。你可以发现在这个位置呢，它有产生过数次的支撑，34100左右而且呢，它也是我们这整个通道的下边界如果这里被跌破的话，那我认为我们才会产生比较大的回调。在这里还没有被跌破之前呢，我都认为我们现在还是处于强势的回调当中的。那如果这里跌破的话，我们确实是有机会可以看到32500左右，甚至更低一些些的价位。那我们可以来回看一下，我们在很久之前，我们在之前呢暴涨的这里的时候呢，我们当时就有出现了几次的回调。那我们要把级别呢切到比较小，这样才可以看得更清晰一点。我们直接切到1小时。从1小时的图表来看呢，我们在当时我们走了几次的上涨几波的上涨你可以发现上涨之后呢，然后我们就迎来了这种横向的回调当然，当时上涨的力道是很大的，所以这个回调呢，你可以看上涨之后，然后不断的往上做调整连低点都在抬高，随后我们就又更近更上一层楼了。那更上一层楼之后呢，我们在这个位置我们又面临了调整。那但是它最终最关键的决定性因素呢，就是它没有跌破。只要没有跌破，那我们最后呢就是向上。那一旦我们产生了往下的这种跌破的话，你可以看我们到后面产生了跌破的话，那它就面临了比较大的这种回调。那回调的时候呢，其实我们当时这里的回调就是一个最值得入场多单、最可以亡羊补牢买现货的时候了。其实当时我们在暴力上涨的时候呢，包括在这个阶段，还有前面这个阶段呢，很多人都想着要回调做多，回调做多，不过他根本没有给回调的机会直到我们真的拉出了好一大段的距离了，从28000、29000左右，已经拉到4万出头了。然后我们迎来了回调之后，这里其实就是一个最值得上车的位置当时回调的这个时间点但是真的回调，真的出现了回调之后呢，很多人又不敢上车，因为当时回调之后，哇，很多人都觉得说，那会不会是假突破呢？我认为，如果说我们到时候真的出现的这种回调的话呢，
就绝对是我们应该要把握住的机会了。好，那我们再把级别呢，我们再切到4小时。其实从4小时呢，我们可以纵观一下我们这波上涨。我认为这波上涨呢，它的起点应该要从这里开始算起，就是我们刚刚有提到的26,500左右，26,500一直到我们现在最高是36,000左右。那其实我们这里的上涨呢，我们用射线来把它标示一下，有用磁铁，我们把它给吸住，这里还有这里，它可以画出一条趋势线。那我们可以发现呢，前面有3个接触点，这里1、2、3。那我们现在呢，感觉是跌破了。不过这个跌破，我认为它是无效的，或者是说呢，这个跌破它只可以代表比特币它上涨的加速已经消失了，它加速的这个阶段呢已经没了。不过我认为这里的跌破，它不能代表比特币这波上涨已经宣告终结了。其实我们可以观察过去的几轮上涨，当我们在多头走势的时候呢，它也一定会有回调。不过呢，我们在走一条比较斜的趋势线做跌破的时候，它并不代表我们这一波多头就结束了。像你可以看我们前面呢，其实趋势线呢，它也都会有跌破的情况出现，但是并不代表我们这波多头就结束了。因为呢，其实趋势线呢，它还是有分这种缓的跟陡的。那如果说缓的趋势线比如说我们最下面的这条趋势线，它就走得很缓，连缓的趋势线都被跌破的话，那行情真的就不太妙，真的就有可能迎来逆转了。但如果说我们跌破的是这种很陡的趋势线的话，那很有可能只是代表比特币它上涨加速的过程呢，它加速的这段时间呢已经过了，但不代表我们这段多头结束。那我也会认为我们现在呢也是异曲同工之妙，或许加速的这个阶段结束了，但是并不代表我们这段多头呢它是已经宣告瓦解了。那如果大家想参与这些交易机会的话呢，非常欢迎你点击影片下方的 Bybit 链接，现在只要 KYC 入金$100就会拿到$30的现金，而且你可以直接提币走了，这真的非常非常优惠。好，那很欢迎大家可以参加 Bybit 的这个活动，因为这个活动是我个人认为真的是最优惠的，而且你可以 KYC 充值$100，拿到现金之后呢，你就直接把所有的币给提走，这也可以的，这是绝对可以拿来撸的。非常感谢各位，非常欢迎各位可以帮我的影片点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就是对我最大的支持，真的非常非常感谢各位，拜拜。